接下来是今天的全球看中国。英国广播公司 BBC 中文网，北京周三宣布将空气中污染橙色预警延长到1月7号，届时历时多天的跨年空气中污染将持续超过200个小时，创下北京空气中污染及连续预警时间最长的历史记录。尽管当局宣布橙色预警在1月7号结束，但并没有预测阴霾彻底结束的时间，也没有说明阴霾结束的原因。法国国际广播电台，四川攀枝花市地方官员枪击市长及市委书记，导致一死两伤的案件发生后，中国网民的反应是一面倒的对官员仅受伤而没有死的嘲讽和失落，反映出中国百姓对中共官场有一种坐等出事的心态。让那些没文化的马跟我们民警划走吧，让他们去生我们，这也不行那也不行吧，正在人民的不吃不要的努力比较论不的打破自己的目的。4号线、北京北站的乘客，请在西直门站下车。The next station is 西直门。向全体华人拜年。